智富機械工程有限公司專營建築機械租售，扎根香港，信譽保證。我哋專營日本、歐洲及中國最新型號，售賣全新及二手發電機、風機、小型發電機、焊機、高空工作台、街燈車，以及出售搬運機、引擎零件、濾芯，種類齊全，滿足工地各項需要。我哋嘅機械全部都係日本同歐洲新型號，資正陰型、環保發電機、焊機及風機，符合經濟及環保原則。每部機械均獲香港環境保護署發出嘅綠色排放標籤 NRMM 及優質機動設備標籤 QPME 環保認證，令你開工更放心。無論市區重建、基建項目，抑或大型活動場地，處處都有智富機械嘅足跡。我哋嘅機械參與過無數香港重點工程，由將軍澳環保大道、數碼港、落馬洲到葵芳6期、東涌各區發展，從啟德跑道區、西九龍海庭道、觀塘海濱長廊，到黃大仙上村、牛頭角下村重建，仲有迪士尼、高鐵地盤、港珠澳大橋、沙中線、海洋公園、港鐵站等等。更多型號請瀏覽 www.generator.com.hk。我哋係智富機械工程有限公司，45年經驗，你信賴嘅機械夥伴。